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咱们今天玩一款久违的玩具啊，招财猫他们家推出这款放大版的外传擎天柱，就是放大自他家小比例的那一款外传柱啊。当时小比例推出的时候，其实还是比较受欢迎的啊，但是这波放大的操作呀，真的从现在推出来看啊，我觉得多少有点败人品啊，因为招财猫之前呢推出过一个DL 比例的变漆的柱子啊，然后呢最早推出的是这款的元大的小比例啊这款外传柱，然后就把它放大。其实从现在可以看得出来啊，小比例的那一款啊，就是这个模具啊，小比例那一款其实受好评的程度还是挺高的啊，因为我记得很多人还对那款还挺感兴趣，包括我啊。当时我记得拍那个视频的时候，我觉得那款的设计啊，各个方面还都挺有一些想法的吧。但是后续招财猫出的这两款大比例的柱子啊，尤其变漆的那一款出来之后，到现在应该是半价了，600-700块，现在可能是400左右吧。这价很快也就到了半价，好评度也一般，反正吐槽声很多。这款出来之后吐槽声更多，因为它的吐槽点第一个呢，还不是说设计本身，而是说它整个给它放到了 SS 大小比例之后呢，像车轮这些地方，该涂的地方没有一个地方是给你上涂装的啊，或者说放大之后的有些结构啊，有些地方也都基本上没给你怎么改。所以这款被吐槽也是在情理之中啊，而且最关键这点，其实我想跟招财猫这家说一声，就是别搞这些学好不容易学坏一出溜的这一种做法啊。你即便出该补的漆，该一些地方或者该改的一些小比例不合理的放到这个比例的结构，应该改还是要改一下的毕竟你现在目前这款看就是单纯的放大，包括胸口里面这个暖元宝松动的这个情况跟小比例也都一样，这一点真的就非常的败人品当然，而且后续我也在想一个问题，就是招财猫推出的这两款一个放大的这一款，还有一个 DL 比例的变漆柱子，为什么两款的评价程度都一般，甚至于有吐槽的声音，而且反而不如他家的小比例？就说明这家已经开始步入歧途了，开始动不该动的这些脑子了没有意义的这些事情开始办了。我能理解你把它各种比例想通吃或者怎么样，但是这种做法真的让人不看好。盒子不拿了当然首先还是感谢一下玩具的支援者小万同学他自个儿也没顶住，因为之前这个东西年前的时候准备说要出货，但是没有出，是年后之后才推出的之前他退订过一次，这回又把它买了估计可能对这个大小比例他还是挺倾心的吧，所以还是感谢小万同学盒子不拿了咱们就看看说明书。盒子的外包跟这说明书是一样的然后再看里边的说明书画的依旧是这么点效果，又考验你的眼神即便你说你跟小比例的变形是一样的真的这个说明书按照现在的这个有些厂印说明书的这个习惯，你与其印成这样似的，说实话你不如给来个电子版就算了，真的让人直接看视频去吧。这种说明书看着真的眼神不好的简直就是折磨包括我就看了这个说明书虽然我知道这个结构是个大概其是个什么样的，但是每回看这个说明书给我的感觉，我操，简直就是怎么说呢？行吧，不多说了，反正设计从小比例的时候，我个人还挺喜欢，但是呢，也就这个意思吧。而且这把枪这个弹药的这个地方把它拔出来插在上，小比例好像有吗？有这是我不知道这是不是改动点
啊，后边就没了啊，我忘了啊，如果你们谁记得提醒我一下啊。好，武器啊，依旧是刚才看的这个武器啊，弹药夹这个地方插在这里，人形时给它怼到这个地方，没有灯，没有什么都没有啊，还是这么一个很朴素的一把枪。那放到一边，不多说了，直接变形吧。没有什么多注意的地方，跟小比利的变形如出一辙，所以说咱们就当回顾一下小比利啊。我只玩了一遍啊，有些地方我不知道我能不能记得住啊。咱从底下开始变啊。首先咱们把这块给它让开啊，这两侧啊全都是把这个油桶这块让开，中间腿部啊这个地方给它打开，搬到后边。脚底板这个地方打开，脚尖翻下来，这个地方打开，后轮这个地方记得啊，旋转180度，好，整个打开，然后油桶这个地方转过来啊，真正这样啊，你给它让进去啊，然后你再给它往里边翻。然后这块的脚底板的这个滑道，这个地方夹还挺紧啊，给它拉开，拉开之后它才有这个空间啊，把这个一半的这个油桶给它塞到里面啊，然后这地方依旧是合金键啊，推上去，立起来，对准啊，扣上，脚底板冲前。然后这个后边，包括侧边啊，两边的这个板件，给它翻下来。这块啊，凸好，扣准这个地方，双动关节啊，里边的凸毫对准。给它转过来。油桶应该是这个位置啊。一条腿变完了，说实话啊，还是挺有意思的。这个腿玩小比利时的觉得就挺有意思啊，算是有想法。虽然车型也是惨不忍睹吧。好，脚底板这个地方翻下来，脚尖，然后这里边有个凸，扣进去，打开，这块滑道滑出来，油桶的一半翻下来。翻进去，这里翻好，这块看看啊，好，让一下，给它让进来啊，好，然后后轮这个地方旋转180度，然后把它推上去，扣好。脚底板冲前，侧面的这个板子翻下来，这块这个板子继续啊，扣上它的这个凸，对准，扣好，好，两条腿啊，哎。腿都挺漂亮啊，好，然后咱们变前面车头，首先这个地方，这里给它翻起来，上下啊这些地方的这个片给它翻起来。我看看上面啊，上面这个地方是不是需要拿个工具给它顶开？这里吧，顶开。好，然后中间的这个槽给它打开，然后后边这个地方胳膊咱们就从里边能给它拽出来了，挪一挪位置啊，应该就能从里边给它拽出来，因为空间给留的应该不是很大，看吧。
哎，出来了，好，先推回去啊，这边翻过来，翻好，然后呢，好，手臂这个地方给它转出来，转出来的同时，咱们先要把这里有些地方的卡扣还是偏紧啊，给它顶开，然后呢，这个地方给它转上去，这一块给它翻下来，这是两个相同的键啊。哎，往下翻这个零件的同时，你是需要把侧面的这个零件拿手抵住的。这里给它翻下去，好，扣好。手臂这一条先放在这边啊，这边也是给它撬开，这里撬开。有些地方到卡扣偏紧，有些地方的卡扣倒不是很紧啊，算是我说句实话，小比例啊，这个直接放大没有改动这些地方，其实会暴露一些很大的问题啊。第一个就是最明显的这一款就是车型很惨的一个样子，就放大之后会很明显啊，就看得非常之明显，就把缺点其实是无限放大了啊。所以为什么我一直说招财猫的这个做法有点败人品，就在这儿了。你放大没关系啊，就是主要的问题就是你放大之后完全放大，你是不是觉得它这个从小比例这个方面是不是合理的这个问题？其实我感觉大家没有意识到，想赶紧就是占这个 SS 比例线也好或怎么样吧，想法是没错，但是总感觉想省事儿啊，就想怎么省事儿怎么来的那个意思啊，其实非常的不可取。看这个地方不太好扣，往里边看啊，看，好，扣进去啊！你看这块地方上半身都开始已经旋转了，操！这块的这个地方咱们给它翻下来，这块的中间的这根轴啊是螺丝，就这个地方，我指着这个地方，转多了会松啊，所以玩的时候如果把玩多的兄弟玩的时候还是注意一点吧。打开车窗呢往上转，打开车窗往上转，然后我依旧建议啊，这个地方先给它拿出来，因为你怎么弄它都会掉。好，上半身看着后边啊，这个地方旋转180度，放好。好，这个时候咱们再把这个再给它放进去。但是呢，说实话，它这个能源宝放进去有一点阻尼感，但是阻尼感的感觉并没有那么强啊，所以还是需要有一个这个，这东西给它抵一下吧，否则非常的容易会出问题啊，就直接玩着玩着就直接就崩飞出去了啊。好，胸口这个地方跟这个地方是有凸的，扣上，把它翻下来啊，慢点。材料方面，其实我感觉就是小比例时候那个材料啊，就是加厚了。有些地方玩的时候其实并不是很放心啊。哦，这个地方翻出来，扣上，头雕这里给它翻上去。好，然后就是后边这些地方卡扣给它松脱。后背的这个地方，这里抵开，打
开之后给它放起来，然后这个地方相应的给它折起来。好，给它折起来。折成现在这样啊，然后呢，前轮这个位置给它往上翻，翻起来，翻起来的同时啊，整个看这块的螺丝你们看到了吧？就是我说转上边那个地方，他说用的是螺丝这个位置，所以时间长了，你要是玩的多的话，肯定会松，这个是必然的啊。好，腰部这个地方转开，胸口再打开吧。看来这块我扣早了，哎，让开点位置，这个腹部才能给它让起来。好，这个时候可能再扣上就合适了。好，对准，对准，对准，好，扣好。然后呢，腹部后边这块啊，2个红色的零件给它翻起来，给它推上去，扣好这一块，然后腹肌这里不是腹肌啊，背肌这里啊，给它扣上，然后给它往里推。推的同时啊，应该是从这个地方，给它放下来。好，我看看，应该是对，它是卡到保险杠里边的凹槽里边，对，这里来，哎，扣上背部就行了。然后变胳膊，胳膊的这个上面这块咱们就可以给它放下去了，但是它跟烟囱这块也是个相同件啊，所以你把它让上去的同时，你还得摁住这个烟囱，否则它是跟着一起动的。手臂放下来，从这个地方给它旋转180度啊，不是转上面啊，转底下，转这个位置，给它转180度。好，然后手这个地方用来推出来，手给它从这个地方给它顺着这个球形关节的位置，好，给它转出来，然后放回去，2个板子啊，这个地方往里折，再往里推，然后这个地方再翻正过来，然后这个地方再对折。还好他没忘了一点是什么，就是做的大比例了啊，给了个棉手套的可动手，不容易。好，转过来推上，金色这个地方充钱，然后整体这个地方再往上推，它就搞定了。好，这地方也是啊，给它
这样转下来，从这个地方给它转180度，手给它从这边给它顺着这个球冠啊给它转出来，这块还有点卡，转的时候啊会卡住这个手。好，然后顺着这个同时把它再转过来，然后这个地方折过去，这地方折过来了啊，然后这里给它往上推，这个地方再往上推，然后上边这里记着啊，按住这个烟囱，然后再往下。手再给它转过来，好，咱们检查别的地方啊，看看还有没有卡住的。好，大枪啊，对，还有肩膀啊，你听这声音啊，哎呀，我操，催人尿下呀。后边的豁口跟这个手掌里边这个地方结合，这里，扣进去啊，还算紧啊。拇指这个地方不让去，放好。啊，我去，这种声音叫什么？赛钢料哈，反正。以前像 TW 啊这些厂商就非常爱用这种料子啊，反正这种料子一直给我的感觉并不怎么样。好，招财猫的这款放大到 SS 比例的外转柱啊，咱们就算是给它变完了，就给它握着拳头看。还是那句话啊，人品败的有点多。还是那句话，你看我变的这个过程啊，其实还是让人非常熟悉的，因为你玩过他家小比例的那一款，这个设计整个这个结构基本上没改，照搬，直接是放大。还是那句话，不是说你放大是有问题的啊，或者说你放大不允许，就是最重要的一个原因啊，你放大之后有没有在一些小比例上边玩具上面一些不合理的地方有没有改动？其次呢，就是说在美型上，或者像这个胸口也好，或者胳膊，或者不管是哪个位置吧，小比例在做的时候不合理的时候，你在放大之后是不是会有一些修饰啊，或者一些改动或等等。这款其实它改动最多的就是从小比例玩具到大比例啊，在放大之后比例的一些关节上面，包括手，原先的小比例是动手，这回是可动手，只改了细微的一些地方，就是你能够看出来它出这款产品的初衷，就是想抢占这个比例的市场，因为没有啊，现在毕竟 SS 比例官方主导出来还是有一定的这个市场，就比较就是大家比较认的这么一个比例啊，像之前年前这个 NA 出的那款蔷薇一样，也是这个比例，所以说G1已经有人去占领这个市场这个比例了。外传啊这个系列如果以这么出的话，大家如果以后不以小比例为主的话，或者以这条线他有想法的话，完全可以把之前的小比例啊，就是如果他出的话，出一个小比例放到这个比例继续出，都是有可能的。所以不是说不行不可取，这种东西少做的话，你要放到这个比例，如果还是这个造型的外转擎天柱的话，你不如拿你家最让人喜欢的设计说，我重新打破我自个儿的一些想法，我重新再设计一个这个比例的外转擎天柱放出来，那我想可能会受很多人的欢迎，口碑上也不会差到哪里去，也不至于这款直接放大之后的口碑会这么差，这是败人品的做法。我一直在说败人品，
啊，2款大比例的擎天柱都已经把他家的人品败得差不多了。DLX 比例不成功 ，SS 比例直接放大依旧不成功，而成功的依旧是他家之前的这个擎天柱的小比例。现在价格比这个还要贵啊，小比例呢现在涨了400多了，这价格现在才300多，所以尴不尴尬，对吧？现在做产品这不是说只要你自己不尴尬，别人就不尴尬，还不是那个问题，因为你做的东西出来是要卖钱的呀，你尴尬不尴尬，或者如何，我觉得你这尴尬，我不掏钱不就完了，对吧？所以不可取，这种事少做，不是不能做，少做，做的多了会让人非常反感，甚至讨厌你们家的一些行径和做法，没有意义。这赛猫这家我还挺喜欢的，设计上一些东西我还是挺感兴趣的啊！别让我这个兴趣啊，按照你家以后这样的做法啊，或者以后你经常这样的做法，然后把这个想法完全都搞没了，就没有任何的意义啊！行吧，最后还是感谢小万同学支援的这款 SS 比例的招财猫外传擎天柱啊，还是感谢他吧。好吧，那么这个呢就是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谢谢观赏。